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2日早起新闻，我是主播陈哲安。新闻一开始，先来看张全台湾上界关心的大代志。全世界头一个无绑安全锁啊，就爬去台北101个人。美国极限运动家背壁高人 Alex Honnold 是用91分钟的时间完成这项历史纪录。咱来看张的精彩画面。美国早起9点，台北101边爱路已经挤满真侪民众等你要看。伊是要看美国攀岩专家霍诺德空手爬台北101外墙，要替伊加油。相信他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相信他会成功。就单纯想来看爬的过程而已，因为想说这不是每天都能看到的。因为这难得让那个全世界看到台湾，然后又是101这种最著名的大楼，所以一定要来朝圣一下。霍诺德上有名的就是 Free Solo， 就是拢无用任何的安全装备，空手爬。这边爬困难度是伫咧台北101以爬做设计核心，每爬站就小可捅出去。敢若是得爱目共款，而且是小可向外出10到15度。霍诺德爬到一半，小可哮喘。It's like it really feels like we've been here on a climbing expedition, climbing the mountains. Because with the weather swirling and the rain and the wind and everything, it basically feels like I just climbed a giant tower in the greater ranges. It makes the whole experience of coming to Taipei and climbing feel like a grand adventure. 霍诺德愈爬愈悬，下骹的民众逐个替伊紧张。伫爬时阵，霍诺德看到台北101大楼内面有人甲伊握手，伊也热情的回应。主办单位除了全程直播霍诺德爬过程，也个出动无人机、直升机，把每一个过程拢翕起来。You know, I was a little more nervous getting off the ground, and then as I climbed, I relaxed more and more. I was like, oh, this is so fun. I mean, this is why I do it. It was incredible. 无到2点钟，霍诺德顺利挑战成功，空手爬起哩台北101。除了替家己创纪录，也互全世界都看到台北101。记者综合报道。互全世界拢看到咱台湾 Alex Honnold 这届挑战专业，就是号做 Free Solo， 就是无使用任何的工具甲任何的防护设备，完全是靠家己双脚甲双手来完成。事实上，伫咧2004年，也有一个法国人来挑战，伊是9岁爬起，用4点钟的时间。美国攀岩专家霍诺德25早起用91分钟，成功空手爬起哩台北101。所谓空手攀登，就是伫咧爬过程无用锁啊，也无用任何保护装备，干那靠体力、技术甲路线判断。万一若失误，也无保护机制通救。他体力消耗，因为到上面的时候体力已经消耗的，一定比下面的还要来得多，然后上面的风也比较大，所以我觉得他在核心的控制上一定是相对的比较比下面再更困难一些些。不过霍诺德并不是第一个挑战爬台北101，之前法国的指导人亚伦罗伯特2004年就捌成功爬起哩台北101，不过迄边因为湿过顶、风过头，伫爬过程自头到尾拢用锁啊，上尾用4点钟才爬起哩。亚伦罗伯特伫知影霍诺德成功爬起哩101了后，也替伊真欢喜。我真的失手滑下来，哎呀，这个绳子还是可以拉住我，不会受伤，不会有事。Free Solo 就是挑战完全没有这些东西，就是你从头到尾就是靠自己，对自己的技巧一定要有信心，对，你要有十足的把握去做这件事情。专业的攀岩教练讲，空手爬心理的挑战会更加大，而且诺霍德这边挑战台北101，就敢若头仔门径会当滑，同款的动作一直重复向顶头爬起哩，肌肉更加容易感到疲劳。好佳在霍诺德上尾成功挑战这场耐力消耗战，唔但挑战人类的极限，也互围观的民众加油画赞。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天气，今仔各地拢是侪份好天，敢若东半部、恒春半岛可能会落雨。咱来看云图。今仔透早气温大约15至18度，日时的高温是23至26度。明仔载开始有一波冷空气较开，加上南平水汽的影响，气温会继续降低，嘛会落雨。拜四、拜五会较好天，拜六礼拜又过东北季风的报道，北部东半部就又过要开始要落雨。继续来看，昨中昼一帮代替自强号要去到南港车头的时，这车尾却一直咧呛烟。代替表示讲，因为机械故障所来引起的，一个拖长去检查，所以旅客是换坐另外一班车。
车厢内底暗蒙蒙停靠伫南港车站，这台原本要对7度开往潮州的125次自强号列车，中昼12点55分开入南港站时，后壁汽车头下面车底呛烟，而且这味臭咸咸。当时车站人员用灭火器甲喷落去，汽车头顶面也有喷灭火器所留落来这白粉。的确有点异味，对，有点臭臭的。如果是起火的话，的确是有点担心。他那个刹车有问题，他觉得冒烟，他用那个灭火器扫着，他在前面还有残留那个白色的粉末。常常翕火车的人讲，虽然当时伫车站启动这白烟系统了后，烟雾真紧就散去，不过现场也是真紧张。也来铁路警察当时接报了后，赶紧赶往现场协助疏散旅客，加载是无人员伤亡。到场查处及协助疏散旅客，维持现场秩序，无人员伤亡。13时现场已无冒烟情事，经了解为机械因素所引起。台铁公司初步调查，后轮机车因为伤轮不良，才有呛烟的情形，临时停伫南港站赶紧处理，后续会拖登去检修。为了确保行车安全，列车顶70位旅客落车换坐125次，并且增加停靠站来服务旅客。这摆故障是台铁向日本东芝新买第2机车E500，2004年9月才上线。有铁路的民众指出，这款第2机车已经不是头一摆故障，也真拄好就伫1个月14，台铁松山站也发生呛烟意外，也引起火灾警报通知，予旅客惊一个。了确临时手扶推的机电设备故障呛烟，加载无造成伤亡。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南新营，有一个查某人驶跑车载查某囝出门，规路是驶甲真凶，错过弄到路边的3台车、3台机车，佮造成一个人受伤。这警方现场甲检落去，确定伊是食酒赛车，当场就移送法办。画面上，一台跑车驶完了后无减速，反倒转偏离车道，直接弄到停伫路边的2台轿车，弄落去了后也无停，更加直接搬到对向车道去，弄到3台机车。最后反向弄到停伫路边的小货车，小货车车头拢歹去，也用弄到倒退路10外公尺，停伫邮局头前。嘿，直接弄。这2台拢是，讲有食酒啊，伊个有弄到伫邮局前面。弄到就个我国外遐人遐有2架车咁弄了2架车。货车拄啊停去啊。哦。啊，人货车人本人坐伫因。对。啊，坐伫因拄啊要走啊。结果我叫弄了呢。啊，怎人叫弄？你货车人是无安怎？造成事故车是台跑车驶完了后，车头的车挡墩规落来，轰弄到机车倒规片，现场是乱糟糟。也台南消防新营消防分队接报，派救护车甲货车司机送病院。不过造成事故，这台车40岁驶车的查某人甲伊的查某囝是惊到完无受伤。新营警分局到现场处理，对这4个查某人来进行酒测，酒测台超过标准，依照违反公共危险罪嫌，移送台南地检署来侦办。肇事驾驶人实施酒测，酒测值超过标准，依违反公共危险罪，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这车祸也伫网络引起民众讨论，讲伊电力交通违规，甚至载查某囝考试好运，赛车上路。对此，警方呼吁驾驶人千万唔通考试家己好运，啉酒了后唔通赛车骑车，保障家己甲别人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今日早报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全国总长副调9000人来抗议，指控中小学有乌白投诉的问题，要求应该有合理的投诉机制。点名教育部长，若无才调来解决，就爱入台。再来是中国时报，美国战争部发布新版的国防战略，讲美国未来对北韩的军事威胁恐惊是有限。战争部处长又暗算访问南韩甲日本，要求盟友爱增加防卫预算。最后是联合报。公布伫咧台北大地的破案营区成立上关坎的联合火力协调中心，要加强无对等的作战调度，而且还有大批美方人员的进驻。继续来看中国政治的大变动，这届是军权上界悬的气象背调。中央的军委会副主席张又杰，还有联合参谋长刘金立2个人拢向抓起来办。他则表示，是军兵会安尼做，就是为着要稳定家己的政权。呼叫中国海警14533，
并行监控咱海巡人员放上苦瓜，搁在侵了金门限制水域的中共海警船。根据国防部掌握，二是有4台驱强机、7台驱强舰，加3台中共的公务船，继续伫台海周边活动。前一天也讲开始今年第3遍联合舰备警船武力恐吓台湾，另外强军人数也有变动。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刘振立涉嫌严重违纪违法，立案审查调查。中共20日开省部级主要领导干部研讨班的时阵，就无看到张又杰加张振立，外界迄当阵就伫咧摇。今年75岁张又杰，互人认为是坐伫咧强军的第2位，不能便参加中华边境战争，是少数有实战经验的将领，加习近平一家伙仔是世交，是正统的红二代。无论谁想把台湾以任何形式从中国分裂出去，中国军队都绝不答应，绝不手软。61岁老郑的资历也真完整。2023年3月，接中共军委联合参谋部的参谋长回看中共第20届中央军委会名单，包括原本的副主席胡伟东、前国防部长李尚福、前政治工作部主任廖华等人，拢先后落台。再加上张又杰加老振东，等是军委高层只敢剩主席习近平加副主席张成明2个人，或者认为习近平全面清洗强军高层，是为了要长久执政。军方的高阶体系很明显的都受到习近平高程度的一个质疑、贪腐的问题。那第二个就是权力斗争，伤害到习近平这个军委主席他的一个权利，那给人家感受到似乎有某种程度的一个权力斗争的一个色彩。在历史上，尽管中共有可能借由外部战争转移内部，但是由于台海的情境不同于越南跟韩国，所以习近平他应该是不会敢采取军事冒险行动来入侵台湾。专家认为，伫习近平一个人做决策，权力拢伫伊的手内，就可能用对外冲突来加强内部的团结。所以以后台海局势，咱就要讲谨慎面对。记者综合报道。台美关税确定，针对咱爱提供2500亿美金的信用保证，电力军是表示讲，头一期咱会先准备12亿，强调讲这只是一个准备金，无一定会用了。不过专家是讲，这届是去美国来投资，甲咱伫咧咱国内状况无同，就爱有监督机制。我之前几轮实体谈判回来啊，我就读国小6年级的孩子都问我说：“妈妈，谈完了吗？现在几趴？”连国小生都非常关心。负责顺利台美关系谈判，行政院副院长郑丽君讲，家己小学6年级的校生拢真关心进度，就台湾关系确定，伊也回国过程中，政府团队拢是临时插作战。这一次实体会议结束，我打给总统3点半，半夜3点半，他没有睡觉。总统说：“谢谢你们。”辛苦了。其实拉尼部长他也有一次提出大家看到55分，的确我们非常清楚的跟美方表达，供应链它并不是移转的这个方式所以也不可能55分。对着美方一度提出晶片30对半分，郑丽君讲最后无谈也无答应。也咱方提出的台湾模式，包含企业自主地币投资2500亿美金，也有政府提供2500亿美金的信用保证。伊指出，头一期估计准备12亿美金，后续再看企业营收需求，一步一步来增加。我们打算分5期来推进。那第一期大概就是62.5亿的1/5，大概12亿。那依据我们过去中小企业信保的经验，理赔率是1.5%，所以这个钱是不一定会用掉。现在信保到美国去一方面是一个陌生的环境嘛，另外一方面美国投资还有很多不确定的因素，金额很大，对台湾的经济的冲击也蛮强的。学者是认为，郑丽君讲到的信保理赔率1.5%是台湾以往的经验，到美国无一定适用。建议相关的信保规划应该建立谨慎的机制执行，也有监督，以免冲击到台湾的经济。记者综合报道。民众党主席吴国昌甲前主席郭文哲去到高雄参加座谈，我问到讲，这民众党敢会派人出来选市长？吴国昌是表示讲，在野合作是基本方向，也新北市的部分，国民党是表示目前也搁咧瞧。
现代放假支持者翕相的是签名，民进党主席吴国昌甲前主席郭文铁伫5路南参加由前高雄市议员林武凯举办的转型座谈会。由国民党甲民进党市长参选人拢已经确定，被问到是毋是推派人选，吴国昌先批评赖水龙各会表现互人失望，伊佫强调在野合作是基本方向。拉下民进党推出的候选人，应该是大家的共识啊。那赖瑞荣在国会里面的表现，我必须要老实说啊，让人非常的失望。我想我们有一定的一个机制啊，未来就是会跟地方选举或者总统大选啊，蓝白一定是有一个合作上面的一个默契。内政甲大头拍正好，民进党无排除国民党甲民进党合作。关志文也是相关的看法，对此民进党参选人赖水龙呛声吴国昌，讲家己做立委期间为高雄争取1000亿建设经费，为高雄争取了6000亿的重大建设经费，高雄如何建设，让高雄更好？我想这才是高雄市民最关心的事项。早起来到菜市仔拜票，甲高雄差不多确定是国民党甲民进党对决比较。新北市长即阵，敢若民进党确定由立委苏巧慧参选，伊早起讲民进党已经有初选的机制打造新北队。要办初选的地方呢，应该是不是那么的多？登记时间原则上应该是在农历年后，所以大家要继续努力，让大家看看我们民进党最强的新北队。新北市党部组成地方协调小组在协调，强摘的葡萄不会甜，依据各县市不同，然后达到一个最好和谐团结的方向来进行，不会有特定哪个时间。国民党新北市长参选人也伫协调阶段，除了台北市副市长李树川、现任副市长刘浩莲也有意参选。由民众党吴国昌也表示要投入选战，是否都整合成功，会考验两党协调的能力。因为这毋若关系市长的选战，也牵动市议员的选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起来看，美国明尼苏达州搁再发生有联邦人员开枪打死人案件，有一段影片放压出来，讲一个37岁护理师伫咧抗议的活动内底无牙枪也无抵抗，就去用刺伫涂骹打死，是搁再引起民众大规模的抗争。明尼阿波利斯街头乱吵吵，联邦人员甲女性示威者下来下去，一个男性若像要去甲斗骹手，毋过煞嘛互人压制掉咧。刷落来现场画面传出真侪声庆声，男性倒伫咧涂骹，周围的人惊甲退去后壁。死者是37岁男性普雷蒂，伊是天乌军人事务局的加护病房护理师。美国国土安全部讲伊举枪挖进，是为着防卫才会开枪。毋过路透社审查影片，认为普雷蒂迄当阵举的是手机啊，嘛无任何影片去翕到普雷蒂有甲枪举出来。Someone who went to work to care for veterans, someone who was a valued coworker, someone who relished and lived in this state in a big way, whether it was outdoor activities or being down there on the street as a First Amendment witness to what ICE is doing to this state. 官方的讲法甲影片的内容明显是无同，就算天气真寒，民众也是受气甲惊上街头，要为普雷蒂讨一个公道，也要甲移民甲海关执法局 ICE 保护出去。不过官员强调任务是袂长的，甲街头的气氛差真侪。Our Title VIII immigration mission continues unabated here in Minneapolis, despite yesterday's tragedy that was preventable by folks making better choices. 这已经是明尼阿波利斯一个月来发生的第2届联邦执法人员开枪致死的案件。各界声援这件事件，也反映美国社会对联邦执法行动范围甲作为愈来愈积极。公司新闻朱宏迪、郑建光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南部、中西部甲东北部有34个州拢受到冰风暴影响，敢若伫南部就造成100万户的停电，全国超过1万座的航班来取消。You can see the flames shooting out from the front of the house, from the top of the house. 奥克拉荷马市东南边这栋厝当咧火烧，状况真危急。赶去现场救援的其中一台水冷车，因为车路结冰，转入了边仔的沟仔内。加在消防人员落尾有成功甲火拍花，3个住户安全逃生。不过车库甲半楼已经严重损害。这场强烈冰风暴对美国西南向东北咧传，先影响到平原地区，刷落是中西部、俄亥俄、中大西洋，落尾是东北地区。奥克拉荷马州的中东部对23开始大声受到影响，迄暗就落大雪。24、25两天，奥克拉荷马市予大雪砍掉咧，社区积雪，水池仔结冰，街仔头拢无人。
刷了风暴搁向东边去，中西部大湖区 Chicago 2气温降到零下17度。根据停电追踪网站 Power Outage， 这波冰风暴影响2.131人，约1万户失电去，而且继续在增加。马里兰州巴尔的摩礼拜一透早醒过来，已经一片白茫茫，各地清洗车正在清理市区的车路。华盛顿地区大电人出来耍洗。Well, I've lived in DC my whole life, so nothing about this is new. I'd say over the last 10 years, this is probably my fourth. 这场历史性的强烈冬季风暴影响到其中一个大城市费城，高的雪予费城国际机场大量航班取消。根据航班追踪网站 FlightAware， 迄天全美国已经取消101个航班，超过140个航班延误。除了费城，受灾上严重的航空交通重点包括 Washington、北卡罗来纳州罗利达拉姆国际机场、New York 和 New Jersey。 This is certainly the coldest weather we've seen, the coldest winter storm we've seen in years. And truly, New York State is locked into a grip here. Already, records in the state have been shattered. Friday, temperatures across the state were as low as -40. 美国国家气象局预报，冰雪会直到1月2日，了后极端低温可能会伫交通甲基础设施方面带来冲击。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刚来看缅甸大选开始第三阶段的投票，不过因为整个过程拢是军政府的主导，甚至是这反对党的人基本上拢去人创掉，所以说讲呢，这军方支持的政党都是稳赢的，按算4月得换新政府来就任。缅甸民众提证件排队入去投票所投票。缅甸的全国大选选出联邦议会议员，进前2轮的投票分别伫12月28甲1月11举行。不过这2轮投票率比顶几摆选举的70%较低，只有55%。为期1个月，第3轮投票开始。这也是对2021年军事政变以来的头一摆选举。不过这整个的过程受军政府来控制主导，参加选举的政党不是规模上细，就是甲军方有密切的关系。所以专家认为讲，亲军方的政党有计这摆会得到真大胜利。缅甸是军事独裁国家，就伫过去10年中间，由诺贝尔和平奖得主翁山书记当选议员，也佫担任其他的政府要职时，互所谓的文人政府领导。这段期间，缅甸将领只好退居幕后，一直到2021年，军方发动政变，拘留翁山书记甲文官政府的官员，政权佫倒来到军方的手内。这摆选举，缅甸的反对党不是被撤销选举的登记，就是被解散。而且军政府也制定特别法，将宣布排除伫选举的程序以外，所以讲真受到外界批评。နိုင်ငံခြားအတိမပြုတော့မပြုတော့ကျွန်တော်တို့နားမလည်ဘူးပြည်သူကမဲပေးတာကျွန်တော်အတိမပြုမယ်ဒီလိုပဲသွားမှာ对军方发动政变到即阵，缅甸一直处于真无稳定的内战。全国330个选区内底，超过1/5的选区，因为也是战场，也是已经互反抗军控制，所以讲拢无举行投票。所以讲也互外界批评欠缺公信力。尽管联合国、西方国家也有人权组织也侪摆批评这是军政府为了稳固地位的政治表演。不过执政的军政府已经投票决定，要甲权力交予选举过了后新政府，预告时间可能伫4月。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日本首相塔卡伊发表台湾有代志的言论，中国甲日本的关系紧张。中国抵制讲中国人唔好去日本佚佗，不过其他国家的人也是真捧场。统计日本规年外国观光人数是超过4000万人，嘛创下历史新高。日本唔那是个人出国旅游的首选。根据官方最新的统計，到日本的外国遊客人數，去年頭擺突破4000万人，創下歷史上高的紀錄。2025年の訪日外国人旅行者数は約4270万人となりました。大部分の国地域で過去最高の旅行者数を記録する見込みとなり。唔那遊客人數比去年增加16%。去年去日本的旅客整體消費金額來到9.5兆日元，大約好代票1.9兆，超過去年創新紀錄。不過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去年11月發表台灣有代志的言論了後，受到中國抵制。去年12月去日本旅遊的中國遊客人數比去年同期減4.5%，是4年來頭擺下降。すべての国地域で見ると、前年同月比で増加しており。12月として過去最多の約360万人となりました。日本國土交通省指出，
去年1月到11月，去日本的外国游客内面，中国人是上大的来源，占1/4。虽然到12月，中国游客明显减少，到目前也无上大影响。日本政府定出更较大的目标，希望2030年达到6000万人，消费额达到15兆日元。不过，因为中日关系紧张，中国甲香港的旅客人数可能会继续减少。今年去日本旅游的人数恐惊会比去年更较少。为了改变这个局势，日本嘛当咧积极招揽欧美的旅客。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国际上的大代志，做伙来看世界。丰年期警方对一卡粪扫桶内底查到一副查某人的身尸，随着伫咧伊斯坦堡的机场查到2个嫌犯，后来佫抓到第3个。妇女团体对案件表达愤怒，发动抗议。美国总统川普宣布启动加沙和平计划第2阶段，重点是解除武装、甲治理、甲停建。经过哈马斯经交出上尾一个人质的尸体，那无会有严重的后果。新武航空一只飞日本可贝飞行机降落时动落地，照规定爱通报民航局。飞行机检查了后，确定无问题。民航局表示，飞行机的组员爱暂时停飞，配合调查。继续看咱国内高雄的凤山，一个18岁少年人为着要甲人讨25万的小，所以直接闹人甲人压走。警方9月时当场就抓到5个人，还有2个共犯在逃，继续来追查。这台黑色的轿车车顶有一块铁皮，也个监视器，停伫破案路家随行路口。警方甲车顶的人压伫咧涂骹，因为因伫咧路的掠人，赛车遭警察时阵弄歹停车场的设备。他还没打方向灯，然后直接从门冲过来，停车场的车棚载过去啊。我觉得有时速100多，然后再撞到那个建筑物这样，所以其实是蛮大声，而且还是先撞完这个，然后一路拖行。停车场的设备被弄甲密密麻麻。第二发生伫咧高雄凤山一个民营的停车场，18岁姓洪的查甫人为了要甲26岁姓宋的查甫人讨25万的债务，24项找姓黄的查甫人等6个人来停车场，想要强压姓宋的查甫人甲伊的朋友上车，看到警察来，赶紧塞车走。黑色自小客车更目无法纪，情急之下撞毁停车场缴费设备，强行冲出。凤山分局随即采取拦截围捕机制，动用优势警力进行追缉，最终成功将其拦截。员警采取强势作为，将车上嫌疑人当场压制在地。这个涉案的人，即马已经有5个人到案。验过这组姓洪的查甫人，甲另外一个主嫌犯姓黄的查甫人伫咧走路，警方已经成立专案小组，将行动要掠人。我是看到群主就赶过来了，担心我的车子是被破坏的，因为我的车子是新车。为咗民众被惊到，正担心当地治安。2号等到案发的现场，看到停车场设备也未修好，警方讲案件伫审后将会依照妨碍秩序、妨碍自由、毁损加伤害等罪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警车检察官将当起诉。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有诈骗集团是利用超微的执行长苏志峰要送你册名机，去骗退休的老大人来投资。加在这银行人员是真成功，赶紧报警察来处理，才甲这个阿伯300万保护掉。退休老先生伫银行本来要汇钱，却是伫行员一个家门的关心之下，保掉差点互骗走的养老金。他送我一本那个生存探索一本书，然后叫我联络他拿那一本书，这样子。苏之峰苏之峰。2024年，伫电脑店顶面 ，AMD 执行长苏志峰徛伫舞台顶，伫讲上新的科技的发展。因为这款的形象，互这退休的老先生真相信，伊只是为着要摕到便宜的人对方所讲的迄个要送伊的册。刚才警察赶到现场，紧甲动起来。他们去帮你看一下，对呀。不会啦。这样子我们就帮你救回来200多万了。行员甲警察若成功甲准备要汇出去的700万块解查来，也赶紧斗阵来款存已经汇出了199万外，总计救转来要挖300万块的这个退休金。超微公司 AMD 执行长苏志峰以证书为诱饵，吸引老先生加入赖好友，随后诈团透过温情攻势布局数个月，诱骗老先生参与投资计划，为典型假投资诈骗。这个诈骗除了锁定老大人，也常常配合跨境的车手来提钱。伫进前，警方也伫中华东路4段某一个饭店4块位啊，查到3名诈欺车手现行犯，其中2个人是香港籍的查甫人。因为你现在涉嫌我们台湾的诈欺案跟洗劫防治法案，对，
什么叫逮捕你？那你可以保持沉默。在3名犯嫌身上查获金融卡共50张、手机2具以及毒品、依托米纸等证物。警方当场甲证物扣起来，并且甲人移送法办，同时还再提醒民众，莫相信一摆会使趁真侪钱的投资甲有名的人的背书，避免互人骗去。记者综合报道。刚才看有民众违规停车停伫咧学校门口，去予警察来开单。不过这罚单顶悬煞下，互民众讲是有人检举的。警方是承认讲这是行政疏失，不过因为这违规是事实，所以罚单也是来照纳。有民众伫彰化县河美镇新庄国小学校门口违停，随后收到罚单一个看，违规事实写民众检举案件，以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56条开罚900块。不过，由于这个违规毋是民众会使检举的项目，所以伫民事法文即期警方开唔到，引发其他民众议论。这证明着警察开单。家己电脑可能做了唔对，款讲这个是前期查的检举的，安尼是感觉伤好。我是感觉伊脑筋检唔掉啦。你明明都家己开的，都家己开到啊，那无赖去别人群那是真毛。河美分局讲，学校门口违停事件发生伫今年1月7日，警察接到检举通报来到现场看，现场翕相了后，等于派出所上传这单，小直接寄发，只是罚单选写资料误写是民众检举，其他举证内容甲时间拢是正确的，已经寄出行政通知书，民众议员必须伫期限内底交这个罚款。只是在进行举发的过程中，然后就是因为远景的误指。所以那个选项就是选到民众的检举案件，然后这一部分的话，我们已经有依照规定寄发更正通知书。根据中华警方统计，去年总共受理民众交通违规检举12万3826件，经过审查成案的有7万8787件，大约占64%。检举项目亦无依照规定使用方向灯，违规驶入来车道，无遵守道路交通标线指示为主。另外，民众若是要及时掌握是毋是防检举，会使申请交通违规检举的简讯通知服务。记者综合报道。台中有3间工厂去环保局查到头排废水，依照违反水务法来开罚单。不过，这类似的案件是一再发生。环保团体是认为讲，客载的人无够、设备无够，这等等的问题，要赶紧来修法改善。沟仔内底水拢已经染做青色，环保局监测人员伫咧台中市乌日区一间金属制品制造业工厂附近，用仪器检测，发现水质的 pH 值超过标准。其早发现业者无排放思考，就将清洁剂清洗作业区地板的污水排出。这个真是切削的啦。另外，伫良井甲雾峰区有2间土石加工业者甲阿门土业者，甲基层的废水，还佫铺列固体的水，用泄漏的方式排泄，3件拢违反水污染防治法，罚6万到600万，无改善就查一遍罚一遍。在我们水体放一些科技监控设备、感测器，那会有定期的掌握一些各河川水体一些正常的数据水质。如果发现有异常，那我们就会掌握耗花的时段，那必要时启动稽查专案。排放废水的案件常常发生，环保团体认为主要是因为客载人员无够、设备无够，法规无周全，爱修法。那虽然这前几年开始有所谓的水盒子，可以在放流口附近去监测看有没有异常，但是民众检举的时候才会到附近去悄悄的设置来监测，所以呢，真的是非常的仰赖民众的检举，所以这都是当前废水污染依然层出不穷的许多原因呐。台中市环保局强调，工厂排废液废水应该委托合法的废弃物清除业者，客载任务无假期，民众若有检过就会派人去客载，维护环境水体品质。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当地的岛礁、土岛礁，因主要是分布伫咧亚洲、澳洲甲北区。每一年在1月到过当年的2月，拢会飞来台湾过冬，上爱休伫咧森林的土岛田内底找食。统计今年就将近8成的土岛礁拢是飞来食。头壳顶乌毛翘翘，脚只有土色暗青色，身躯30公分长。伊是台湾当季石块的岛礁，常常规定休伫森林顶地农田，家伫土豆园找食，叫土豆礁。今年经过林保署甲森林县野鳥学会做普查，记录全国差不多有14652只来台过冬。总共记录到14652只，其中以云林12351只为最多。
依旧是小便痕数量分布最多的区域，显示小便痕对于栖地的忠诚度。小便痕每年11月到隔年2月会大量聚集在云林的土豆田里。云林县野鸟协会表示，协会为2009年开始推撒云林县土豆鸟普查，到2012年，成都所加入搁扩大普查范围。今年是普查第18年，由全台200外鸟仔友，分别伫云林、彰化、宜兰、台中、嘉义、花莲、台东等7县市观测。云林县占8成以上上侪。在地的青农去讨论说如何让他们去做友善耕作，让土地的这些农药的使用，或是这些化肥的使用量降低，这个对土地来讲，那是一种休养生息，然后小便桶就会有很多的食物吃。云林县野鸟协会表示，土豆鸟会经离人丁抗的所在，而且较叶贴的田去找食。虽然今年全国记录到的数量比去年减少1000多只，不过是属有合理的误差范围，也会继续推广友善耕作，维护土豆鸟的生态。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继续来看高雄内门的野生动物学校开始试营运啊！不过民众是专工要来看哪里食野兽，却讲拢看无，才发现讲原来是密去树仔顶悬啊！问讲这敢是拢无怪笼啊？敢会选出去？园方表示讲拢有安全防护，请大家放心。他刚爬上去啊，对，他被抓下。保育员当作温州真细致，甲爬起伫厝顶的食野兽摸落来，一囥起伫树顶，又搁开始四隔壁。最近有民众来高雄内门的野生动物学校要看食野兽，找几步最后才看到食野兽已经爬起伫一楼悬的树顶。民众好奇，安尼敢袂选出去？动物园讲，爬树啊是以佚佗的方式，且民众唔能烦恼。它的树就是往上而已，它没有办法再离开其他地方，所以它只是在它的家，在下面玩到1楼、2楼、3楼玩一下，然后我们的饲育员在做引导的部分，那个饲育周就会马上下来。动物园表示，因为园区是开放式的设计，各大动物的厝拢会针对因的特性去做防护，亲像河边、河里、闷气的挖坑，因伫土地都带2沿的网仔，避免紧走出去。野生动物学校自17开放网络登记试营运，已经全部拢公注文满。专工带囡仔要来亲近动物的家长讲，无论是环境还是活动体验，确实甲其他动物园真无同。足特别的，我别个动物区无合理通看，还是希望讲囡仔会当和迄个动物较亲近一下，卖惊安尼。到每个展区也都会有保育员在每个展区来做我们的动物的一个故事的解说，希望让我们大小朋友来到内门野生动物学校的话，可以是在一个尊重动物，然后来用一个比较亲近的方式，可以来认识这些可爱的动物。动物园表示，内门园区虽然强调会当做活动的体验，不过为着要保护动物，拢需要现场排队，而且有限制人数，爱遵照保育员的指示，且民众体谅。记者柯家族邱阳、郭永昌报道。卫生部有个修正传染病分类草案，增加日巴病毒列做第5类的法定传染病。日巴病毒主要是靠密保甲滴咧炭，目前是无预防性甲无药啊通好医的。这致死率是有到7%，即马伫咧印度传出疫情，造成已经上无1个人死亡。这一管数是表示讲，若是去到当地来佚佗，卡马食到这野藻也是青冷的物件，嘛要随时注意家己的身体状况。卫生部去年11月开始试办 UCC， 就是休假日勤急诊中心，到达已经服务超过4800人次。因应过年时啊来急诊的人会较侪，目前6都有开13个 UCC， 除了这日9暝加初5以外，其他时间是拢有咧看。伫桃园的这个 UCC， 假日开3诊，一个柜台领药啊，一站式的服务，再去叫人来看诊。今天早上就有一个15岁的女孩子哦，肚子不舒服，后来是便秘的问题，由我们王全国医师哦亲自来做诊治。去年11月实施的 UCC， 6都总共13个据点，到即马已经有超过4800人次看诊，超过4成拢是呼吸道症状，过来是空髓处理。因为今年过年休9天，健保署86亿预算，将会伫过年期间提供服务的医疗院所，一旦13个 UCC， 除了过年夜间初5拢会看诊。我们要怎么办？如果开设之后人来比较少，我们也不要省下来，我们想办法继续把它延长时间，加强项目，尽量给医院跟从业人员能够得到更多的协助。
这个春节过后之后，我们也会做一个检讨。那么对于未来更扩大或者变成一个常态性，都在这个评估范围。台北市医师职业工会讲，观察 UCC 对消耗激进人伤济塞车的效果有限，认为资源的配置就要更加谨慎处理。卫生部讲，这嘛是以鼓励方式试办 UCC， 会伫咧半年后滚动检讨，看是不是要继续做落去。记者综合报道。卫福部嘛有设一个专区，互民众会当去查患着性骚扰医师人员公开不当医疗甲医疗疏失的资料。不过，敢若会当查到医生甲药师人员，其中是无包括心理师的。卫福部是回应讲，会继续来推动。这阵啊，医师牵涉性骚扰事件真多，阁有医疗纠纷影响民众看法。卫生部去年设立医师人员性别事件资讯专区，公开撤换性别事件的医师人员姓名、判决记录的资讯，对无纳入不当医疗行为、医疗疏失等。卫生部阁设立医师人员登记决议书查询专区，公布登记资讯1月正式上线。不过，一个查发现，敢会当敲找医师、气科医师、中医师、药师人员。互人质疑无全面，跟我们求助的这个个案呢，是一个非常高度的连结的一个关系的时候，我们会期盼我们的专业会期盼我们的心理师是可以高度的去遵守一些相关的法律跟伦理哈。我想这个部分的一些规范啊，或是一些管理哈，应该慢慢会趋于一致化。我想很高兴智商心理师的这个工会啊，这全联会还有学会哈，也支持这样的做法。互人算伫医师人员的心理师无纳入平台内，工会表示，心理师的专业自律同款需要互社会监督，特别去回应，已经甲工会沟通，持续推动。另外，针对登记结果公布前，医师人员还阁会当继续执业，恐惊出现更较侪受害人。卫生部长赵宗良捌答应，要研究修法制度登记处分前的暂时性措施，我该关心修法的进度。这种权势性侵的话，或性强制猥亵，或是性骚，那我就动弹不得。可是如果说没有把我隔开来，我每天上班我就会觉得非常的惊恐，好，那我就不知道我要怎么办。那隔开来的话，两边的权益可以被保障。立委认为，医师涉犯性别事件也是不当医疗行为，若是当透过修法暂时停权，限制医师职业，安尼就有助帮助有可能的被害人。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湾品牌 Nest 10几年来和家扶基金会来合作，帮助弱势囡仔买新衫。今年 Nest 拢总捐80万的买衫券，互400个囡仔会当穿新衫过好年。在一点进行营业之前，台北市东区的内德门市提早予台北家扶中心100多户的受助家庭直店买物件。小学生林德华甲弟弟因为爸母爱上班，由阿公阿嬷带来。为什么喜欢这件？我觉得这件很好看啊。2件外套嘛，一双鞋子嘛。它是保暖为主，是不是？他们小孩最闲啦。哪管哪景，这20分钟真侪家庭赶的拿拢是衫，也因为一名受助囡仔是2000块的提汇券，有妈妈提出计算机做好控制。好，那我们还有一点点钱，快到1000块。那今天挑了几件？2件。就2件。挑2件吗？对啊，我只挑2件啊。妹妹挑比较多，妹妹挑4件。因为我们都穿2手比较多，快过年了，其实就是到时候就是花费会比较重啊。林小姐讲，3个囡仔平时以二手衫为主，今年过年有新衫通啊穿，感觉欢喜。黄小姐也有3个囡仔真珍惜这个活动。很有帮助啊，因为你像我是自己单亲带3个小孩，我爸爸是车祸，我妈妈是胃癌，所以带这3个很累很辛苦啊。如果有资源是很好。家扶基金会指出，买衫活动已经是家扶庆祝年度上期待活动之一，也毋过名额有限，主要是以囡仔人数、家庭功能、赶时间等等去综合考量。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仔过年要到，大家拢开始穿过年的物件。毋过对于独居一个人住，或者是讲这弱势家庭来讲，开钱买年菜是真大的负担。真侪关怀协会拢开始出手来援助，准备年菜，希望是互这弱势家庭也会当好好过年。玻璃材料爱放咧马牙哦，马牙吼，到轮边角。摕到年菜，阿嬷真欢喜，已经开始想要安怎料理啊！雄雄心肝头丢一个受到过身的后生，强要哭出来。哦，你关心我无用。老
老人福利关怀协会趁过年进前，伫咧网架分年菜，予80几位的时代，现场阁有剧团表演，予时代有食阁有笑。有鱼有肉哦，米糕哦，甚至今年阮阁会加一寡吼即个蔬菜哦，长年菜有菜头啊嘛各类菜。现场由退休的剃头师傅来义诊，因家己创一个100多人的群组，伫退休了后，全台湾行透透做好代。退休了后吼，想讲出来做一下公益啊！台湾省走透透，新北市啦、新台北市啦，哈，包括下港啦，阮拢有啦。过去俗语讲，囡仔欢喜过年，大人烦恼无钱。中华家福中心逐年拢会募年菜予受助的家庭，但是今年因为猪肉菜色拢起价，一道年菜对1350块。起到1500块，目前年菜募款还阁差一半。啊，咱中华家福拢总有1700户，3000几个困苦家庭的囡仔，每一年拢爱募上少250万以上的年菜。啊，目前阮募起来讲，已经差不多有4-5成，吼，啊，阁差一半。中华家福中心帮助的家庭有单亲、身心障碍者、阿公阿嬷、带孙等等。买年菜对这个家庭来讲是一笔真大的开销，望大家会当做伙响应年菜捐款活动，互弱势家庭的囡仔会当欢欢喜喜过好年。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家己的面向是一间二手册店，招中正大学学生来甲弱势家庭囡仔来读册，希望透过学习，互这囡仔会当对因的未来有希望。国立中正大学的学生利用无上课的时间来甲国小的囡仔读册。面向这间二手册店，为了要照顾弱势家庭的囡仔，办理一个对一个家教课程，才唔拿卖册。册店内底每一个桌啊，拢是学习甲服务的日常。大2的时候，就是学校有跟这边合作，然后就是服务学习。那时候有来，就是觉得很有成就感。在学校听不懂的问题来问这老师，他会用很简单的方式就让我了解。就我感觉这老师都很厉害，很棒。这间册店的创办人，较早也是台北世贸理馆的馆长，退休了后回来故乡民雄。伊注意到地方弱势家庭囡仔欠缺学习资源，这14年来已经募集训练超过8000名大学生，协助超过2000个弱势家庭的囡仔完成大学的学业。双低是什么意思？家境经济不利的，成绩裸高的才能到我这个地方来。伊这点囡仔简单说，因兜无餐无饭啊啦，甲村人甲帮忙进门，对他未来有希望。他有问题，他比较会能够去说去问这个姐姐啊，他们就是不会有那种压力嘛。从一开始可能不太懵懵懂懂的，然后后面就是慢慢的有看到他成绩或是学习的状况有比较认真了，就会蛮欣慰的。创办人表示，伫家己的面向异地，佮有高雄甲新竹拢有据点，因逐档拢爱开生活班，弱势的学生为国小甲高中拢有。目前逐礼拜有超过800名学生甲志工老师，希望会当透过这款免费一个对一个补救教学，用知识来改变善社的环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做风车移动艺术工程到达已经20年啊！今年剧团也甲金马奖最佳纪录片导演杨立洲来合作，透过5年影像记录，甲剧团4个演出的过程，拍做一部纪录片。唔惊上头领，勇敢业务去挑战。当个科技冒险故事是做风车每一场368移动艺术工程的开场表演，希望传达相信家己坚持到底的精神给囡仔。做风车嘛邀请导演杨立洲，用5年的时间，甲剧团的演出过程拍做纪录片。把握我们今天的这一场演出。好，来吧！谢谢大家一起哦，我们368乡镇市区儿童艺术工程，做风车368移动艺术工程，20年来累积812场演出，167万的观众，好艺术打卡到所有乡镇甲离岛。今年20周年的特别演出就伫咧拜六，顶半场是剧团的经典演出，下半场要招民众做伙来看纪录片。希望营造台湾这个公平正义的环境给我们的下一代。那纸风车走的路，就是我们讲的文化平权、艺术平权。我们把这么美好的艺术的东西，让在全台湾的孩子分享，我想这是我们的目的。
作风车强调368支动艺术工程，互外顺延接多年来，坚持唔摕政府的补助。因也希望为着要互囡仔看戏有舒适的椅仔、号码、甲流动变数等等，所以成立椅仔会，希望招民众寄付支持，做伙照顾台湾的囡仔。咱用民间家己的力量，会使为咱的囡仔来看顾咱的囡仔，所以咱家己来捐款，家己来演出，来互咱囡仔免费来看。每一个368乡的囡仔，拢有机会通去看到咱的表演。作风车表示，为着要互艺术的能量传到台湾满世界，368支动艺术工程会继续坚持做落去，互创意、美学甲关怀的精神，成做实际的社会实践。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法国的罗浮宫要去的人都要注意啊！今年开始，欧盟以外旅客这票价拢要起10块的欧元，主要是要用来做罗浮宫的维修资金。伫咧玻璃金字塔头前，游客排甲热长。罗浮宫是法国上大规模的博物馆，嘛是所有去巴黎佚佗的旅客一定爱去的所在。不过，伊就要起价啊！票价为原底台票大概808块，起到1175块，算落来是起45%。官方表示，安尼做预计会当装到7亿到11亿台票的资金来修理罗浮宫的建筑体。去年罗浮宫才发生掉插头的代志，凸显加强硬体设备的必要。不过，新的政策起过了后，游客有无同的声音。Look, it's not very fair, but unfortunately, when you come to these countries and when you come to these places, you want to see them so much that you pay whatever you have to pay to get in. You do what you have to do. Pienso que la tarifa debería ser una sola. No deberían tener tarifas diferenciadas para los turistas, ya que nosotros venimos ya haciendo un esfuerzo, un gasto, y bueno, claro, venimos por conocer lo hermoso que es París. Sin embargo, la tarifa pienso que debería ser igualitaria para todos. 罗浮宫工会嘛讲，这项措施无论为理念、社会平等，还佫有人道的角度来看，拢足惊人的。因为博物馆内底50万件艺术作品是人类共同的资产，无应该对参观的民众有差别待遇。不过，若只旅客各级收无同的费用，毋是干那罗浮宫安尼做尔，其实嘛有足侪所在嘛有一寡国家甚至爱凭在地游客加纳20倍以上的票价。不过，伫咧欧洲，足侪政府认为，甲外国游客票价抽悬，会甲散射国家民众挖进艺术的机会降低，所以这款政策是足恶看的。公司新闻优派准编译。那有饲狗的人就知影讲，有的狗仔是真巧的。那即马佫有人研究讲，有的狗仔只要听咱人咧讲过，就咱学着内底咱讲到的词类。Do you wanna play with your stinger? 主人提出新的佚佗名，甲朋友讨论，坐伫后边碰戏的狗仔听甲甜甜有味，佮换时佚佗名试看卖。This is your armadillo. It has armadillo ears, little armadillo feet. 即摆狗仔听甲佫较认真，出去挑战来啊！这项实验故意将新的佚佗名甲其他佚佗名困伫另外一个房间，爱狗仔听指令去摕。Next one is armadillo. Basket, go get armadillo. Get your armadillo. 动作真紧的狗仔细去看，果然精准达成进步。Yes, good girl. Yes. In this way, we found that the dogs were able to learn the names of the toys. That not only were they able to learn the names of the toys in this way, they were actually equally good in this condition where they were overhearing their owners' interactions. 这项上下哩甲奥地利上新的研究发现，有的狗仔敢若是伫边仔听甲看，就用偷偷学晓新佚佗名的名字。研究人员进一步做测试。And what we did is we told the owners, first show your dog the toy, then put the toy in a bucket, and only when the toy is out of the dog's view, then you can say the name of the toy while you're looking inside the bucket. 用这种暗示的方式，狗的表现同款，互人学到，正是狗的推理认知能力超过咱所想的。正是人第一摆发现，狗透过听人的对话，就用学晓新的名词，拍破过去狗爱透过训练这样一凭指令认知。狗的反应甲人类囡仔有啥无同，也是科学家进一步探讨的主题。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辑。天气报你知，今仔各地拢是侪云好天，敢若东半部甲恒春半岛有可能会落雨。明仔开始有一波冷空气较贵，加上南边水汽的影响，气温会继续降低，卖落雨。下晡晡天气啥款？来看详细资料。
北部地区15度至24度，中部地区16度至26度，南部地区16度至26度，东部地区15度至25度。大岛地区14度至21度，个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日早起新闻，我是陈志安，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